洗衣机全部注水，一边在进水，一边在出水，漏掉了，这个怎么回事？很简单，我现在就去修一个自动故障。就是这个洗衣机，是个夏普的。现在我们直接试一下。进水正常。直接来看一下它的排水管道。你们看，上面的进水，这个排水管在漏水，看到吗？说明这个不正常。好，现在我们直接关掉，电拔掉，直接把这个后盖给它拆开看一下。只要把这个拆开看一下，就能大概知道什么问题了。OK， 就这样子的。我们最主要的是看一下它这个阀门，这里是排水阀，这个就是排水的一个管道，这边就是下水的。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排水阀有没有自动拉开，有的是排水阀自动拉开了不复位，所以说这个阀门关闭不了。看这个阀门好像就是这个问题，已经拉开了，看到吧？所以说这个拉开了，这管道就是处于打开的状态，所以进水就漏。现在用力给它复位一下，你们看，现在已经复位成功了。正常的就是这样，给它关闭状态。所以说这就是排水阀问题，里面的齿轮有问题，不能复位，所以这个阀门关不紧，存不住水。现在我们直接拆开，把这个排水阀关掉。这就是排水阀，等于说就是这里面的齿轮不好了。现在换个新的上去，一模一样的。这样就可以了。刚刚原来打开的就是这样，是吧？所以说这个阀门没关紧，这个进水肯定就直接就排出去了。其实像这个进水就漏的问题，一般呢有3个情况。第一个就电导板坏，第二个是排水阀坏掉了，第三个就是这里面卡东西了。不过判断方法也非常简单，首先把电拔掉，我们看一下这个阀门有没有关紧。如果没有关紧，就像跟这个情况，拉开了一点，那就是排水阀坏了。如果关紧了还漏，那说明这里面卡东西了。或者说关紧的，但是我们洗衣机一开，马上这个就拉开了，那就电导板坏了。全部装好。其实像阀门卡东西这个情况比较多，比较常见。再开机试一下。你们看，现在就不漏水了，看到吧？说明这个洗衣机就是这个问题。等会儿把这个壳子全部做好，这洗衣机就搞定了。